今天秋友起晚了，7点29，开门取奶。现在猫粮自助还没吃完。今天不喝奶，老师说秋友尽量不要喝奶，赶紧给姐弄个早饭。榴莲披萨，蒸包。7、8分钟，先用15厘米垫上，一会儿还要烤翅呢。这个结扎盘有点脏了，换新的。7点34，秋友迟到了，快，同学都走了，弟弟也别闲着，一起起了。哎呀，这是朵姐昨天给自己挑的零食。奖励个零食吧，奖励个小鱼条儿。你就别喝奶了。昨天邻居给的奥尔良烤翅，粉椒烤翅。习题力强，哎呀，就这样的。哎，去了，先去。昨晚去医院了，以为是咳嗽，查了支原体、核帮没有问题，然后 C 反应蛋白各种血象也正常，就是季节性鼻炎引起的咳嗽，所以我还是给他送幼儿园。和妈妈再见，好，拜拜。头也不回。8点到家。今天的小杯子不用了。这个得隔开，给它还叉子在这儿啊，给你5个够吧？再塞一个吧，还6个啊。做满汉全席你还是找同学吃，所以今天就给你简单的啊。来给我这个。放下边3.5，学校打包给同学啊，别带回来啊，一人1个分了啊。垃圾袋最后放啊，这个是这个垃圾袋、纸巾啊，全都给你塞好了啊。Hello， 让车开走了，你就今天只能在家了。朵姐已经跑没影了。想想授权哈。来，对对。哎，你来哈。哎，青天粉丝。这么2个船都拿回来了。毛毛给我1个呗。哎呀，你看
带回来的东西比拿去的东西还多，都是同学给的。我就说了，哎，还有饼干呢，啥呀都。水果也没吃完，弟弟吃完没？谁吃的？你吃了一个，还有谁吃了？我吃一个。哦，好吃吗？呀，你瞅瞅你，看你书包又得洗了。这还七七妈妈送你的书包呢，比第一天又弄脏。